先去打那颗石头。我跑，我跑，我跑，我跑！哎呦，路边有石头哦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哦！偷一下的，偷一下，偷一下啊！人家砍剩的木材啊，打一刀。喂，打不到吗？哦，有了。哦，木头七个。喂，哦呦，谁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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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谁呀？哪一只啊？这个是什么？这个可以拿吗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有人死在这是不是？哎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什么？哎，不知道，好了，当我没看到。可以炸别人家门是不是？炸完要快跑。抱着石头乱跑，没错，我现在就是抱着石头乱跑啊！我要去打石头了，这里有两块石头，做石斧啊！石斧，我离你不远了。石头，给我石头，三颗石头。铁了，有铁了，有金属矿。我要石头。石头才三个不够啊，石斧要四个，要五个。喂，哇，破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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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再敲，我敲，我敲，哎，结果石头只拿到两个而已，拿到三个，目前只有三个石头，有没有？哎，有十一个，哎，不是，这个才是石头，石头只有三个，石头好少哦，怎么石头比较珍贵哦？金属碎片还比较多。喂，这里。哦，再打！哎，两个了，有了有了，我可以做出石斧了！哦，终于啊！秋风秋风，哎，谁在叫我？哎，你是谁？你怎么飞起来了？先让我做一下斧头好不好？喂，让我做一下斧头，等等，喂。我看现在可以做斧头，做出一个斧头，斧头这里吗？不是，这个，哎，这个不是，哦，这个石斧啊，制作一个，噔噔噔，哦，石头够了，石头终于有七个了，有没有？等了这么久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再过6秒钟之后，哦，我们就可以拿到一个斧头。我们就可以拿到一个斧头，耶、yeah, ，有了！我们拿出我们人生第一个，哇、哦，小石斧，看一下，好不好用？好像很好用哎、欸，好像很好用哎、欸，哦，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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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好像很好用，好像很好用哎、欸，好棒哦！哎，这里又有石头了。我现在看到石头上瘾了。有石头真好。哇哇，好像很好用哎。用念能力包覆的石斧。有有有，爽。爽啊。好爽哦。哎，呼。哇！哦，哇哦，哇哦，有快感哦！终于啊，我终于进化了，我终于进化了，有没有？终于进化了，有了斧头啊、时代大不同，有没有？他们那边在 PK， 我要远离他们，不要来打我，好不好？拜托你们！哎，哦吼，砍，我砍，我砍。我砍，我砍，哎，我的宝石度下降了，我要到深山里。我的宝石度下降了。哎，有脚步声靠近我，为什么？哎，为什么要靠近我啦？为什么啦？
哎、欸，你们真的很没良心呢、欸！啊、哦，没良心呐、啊！嗯、哦，没良心呐、啊！啊，我的食斧又没了，我的食斧没了，好可怜哦！我的食斧，好可怜哦！食斧就这样没了，我只不过想躲到深山里面，嗯，然后打开我的背包，做一点吃的，就被人家干掉了。真是的，太邪恶了。嗯，他们都野人，真的，真的野人，一群野人。那个汽油桶，哎、欸，这里有辐射。这个汽油桶能干嘛？我一直很好奇、欸，哎，能打吗？不行。说好的房子呢？GG 了，什么都没有啊！啊、嗯，去怪那个把我干掉的人呢？嗯，去怪那个把我干掉的人呢？嗯，啊、嗯，等等等，没有东西了，没有，又要找石头了啦，石头这么难找，嗯，喂，咱们要低调一点，真的，嗯，太显眼了，有吗？我很低调了，这里辐射值越来越多了，80了。看一下这栋房子里有什么？诶，这里没有，这里没有辐射，诶，可是有房子。哦，这里可以开门。哦，是不是有人在偷看我直播，然后特别来杀我？这里有萤火，诶。哦，这里竟然有萤火。哦，还有一棵树木，树木就在家里。哎呦，这样我就不用盖房子了，是不是？哦，来了，喂，哦，没事，先把门关起来，啊，哎，我先躲在这里好不好？嗯，这里不能开门哦，同样都可以开，同样都长得一样，为什么只有这里可以开？好了好了，我出去觅食一下好不好？出去觅食，去找一下东西。喂，哎，等一下，我刚才看到什么东西？这里有人的包包哎，急救包，还有石头。为什么它会有2颗石头？石头堆石头能有什么作用吗？没有作用喂，石头堆石头，可见。他一定把人家捡了人家的包包，所以捡到这些石头。那以后我死的时候，我这个包包又得别人，又可以捡到更强的石头。有人在跑欸，后面有人在追欸，真是邪恶至极啊！嗯，何必这样呢？这里没有东西哦，被人拿走了。哎呦，哦，哦。嘿嘿嘿，没有了。有人在找我，是你吗？我直接干掉你好了啦。嗯，你在哪里？哎、欸，他消失了。哎呦，他瞬间消失了。那个是泪哥吗？我看到鬼影幢幢。嗯，先回我的小木屋。这里都没有石头，没有办法做石斧。哎、欸，我的小木屋连我自己都找不到了。然后这一间，这一间，这一间。哎、欸，里面有人呢、欸。哎、欸，里面有人。噔噔噔噔噔，哦，没有人，看错了。啊，把门关好。哦，嘿嘿，在这里。啊，使用萤火，使用，放木材进去，木材烧吧，这个还能烧吗？可以了，它在烧了，辐射100多，等一下就降下来了，噔噔，我打，哎、欸，没有没得打了，好啦好啦，先坐着啦，啊、哦，
要端着一颗石头，又端着一颗石头。今天叫体验，好不好？我们要体验。我现在知道石斧有多好用了，我们终于体验到石斧的好用了。这里会不会很像烧一氧化碳，然后中毒我就死了？欸，外面有一个人欸，来啊，来啊，进来啊，还要进来，一起烧火啊，一起烤火啊，不要杀我，其余都可以。一起来烤火啊！好紧张哦！我现在，哎呦呦，外面竟然有蹦蹦声呢！蹦蹦声呢！晚上最好熄火，不然会被猎杀，是不是？熄火太恐怖了。初体验。喂。树里面有房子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这里会有一棵树，我也觉得很神奇。有人要来吗？没有。噔噔，没事啊，我拿着火把走出去看看。哦，噔噔，很刺激哦。半夜走在外面很刺激的感觉哦，所以人靠近的时候就要把火把赶快熄掉。我现在没有想要下一次吧，下一次有玩的时候再转，目前没有想要转。欸，这里有一只猪欸，把它杀了好了，杀猪。欸，等一下，它是猪吗？哦呦，欸，猪不要跑！欸，猪跑掉了，我要蹲下来，好黑哦，好难看到猪猪哦，猪不要跑，不要跑，哦，猪不要跑，猪不要跑，哇，打到猪了，哦，好黑哦，哦，好黑哦，我现在只是打猪而已，猪不要跑，呜噜呜噜，在这，哦，夜晚追猪，夜晚追小猪，哎呦呦，好难打，好难打，追一头猪都这么难，喂，欸，又碰到他了，暗猫猫欸，没错，现在超暗的，啊，超难的啊，放弃了啦，一头猪而已嘛，能不能直接烧死你啊？看不到，我也看不到啊。喂，哎哎，晚上嘛，当然是这样啊。这头猪跟我耗了好久哦，我只不过想杀死这一头猪而已。猪不要跑，欸，那边有人在烤火，那我要把火把熄掉。猪不要痛，不会痛，不会痛，乖乖的给我打一下。喂，哦哦，好了。不想打了啦，这样应该打不到了。走到深山里去了。我现在有点冷欸，有没有？欸，这里是怎样？这里是怎样？偷东西？怎么这么多石头啊？他在睡觉欸。他在睡觉。怎么这么多石头啊？我可以干掉他吗？喂。这里是怎样？哦，欸，不行欸，哦，这个人已经死了吧？被我看到的是尸体，是不是？害我有点紧张。怎么这么多石头啊？哎呦哎呦哎呦！他竟然拿小手枪。哦，人消失了。哦，好恐怖哦！哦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！哦，我干掉一个人了。末日的生存，好恶心哦！我刚刚赶快离开这里。太恐怖了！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果然是在末日求生。不变的法则啊！哎呦哎呦，我一直听到蹦蹦声。先逃离那里。喂。
哦。